家好，上一期呢，我们说到袁湘居士啊，给中共的维稳战线上捅了一个大窟窿，中共无法再忍受，因为接到上帝的启示以及机缘来到了美国，这就是剧本。他曾经在 YouTube 上做过一期节目，就是讲这些，我节选了一些供大家来参考啊，是袁湘居士他自述三峡的情缘。我其实今天犹豫了一下午，心情非常的难过，因为三峡确实跟我有莫大的关系。第一个，我这个名字是因为三峡而来，我原来真名叫李勇，今天特意给大家声明一下，名人不做暗示，但后来去北京有段时间改名为李乾。为什么改这个乾呢？就是我希望安得广厦，千万间大庇天下寒士俱欢颜。我母亲从小就教育我，教给我背这首诗，给我讲杜甫的感受。当时这个诗的创作背景，我们这个教门里啊，景教讲的是救世，他的人文关怀就是要彻底的救人，对任何人任何苦难怀有悲悯之心。当时是这样想的，因为钱是天嘛。后来我一个同事，其实办公室就我们两三个人啊，他是三峡集团过来的，比我大几岁的一个老哥哥，他是三峡的，但是他是从陕西西安过来的。当时说到这个名字问题啊，他就觉得天呀太大了，这个名字显得太大了，并且容易引发人的误解，好像有什么野心似的。那我就想啊，既然叫天你觉得不太好，那我就叫地吧。这个原呢，指的就是陕西黄土高原上的一种地形，其实可以说就是金字塔，黄土金字塔四面坡上面一个平原，在陕西叫做原。我改这个名说这个好不好，朴实吧，黄土朴实到底了。李元这个名字就是这么来的。这个老哥呢，当年是参与了当时整个三峡建设的，他当初是李鹏的部下，李鹏起家于水电，原来是水电部的部长，后来才当副总理总理，李鹏也一直以此为自豪。这个老哥哥呢，跟着他全世界的晃，后来因为他从国外回来，在天安门广场参与了8964，被组织处理了，虽然没有判刑，但被调去了三峡。他提到关于三峡材质的问题，他说这个大坝要求的混凝土和钢筋国产的是不能用的，一个是强度不够，另外一个是耐久性不够，其他各方面都不行，要从日本来进口。要是全部用日本进口的材料，那肯定工程造价要高很多，而且呢还有一个供应的问题，所以可以肯定说三峡用的不都是日本进口的这个钢材。另外有一次啊，工程项目需要一些日本进口的钢材，当时货源非常的紧张，就找到李鹏的办公室写了个报告，要几百吨。当李鹏当时大笔一挥，就从其他工程挪走了日本进口的500吨优质钢材，所以这个大坝里面也有一些关键的部位啊，可能用的是日本进口的钢材，但很多地方不是。中国那个时候生产的钢其实是不够格的，别说万年了，可能几十年都不一定抵得住。再一个关键的问题，就除了钢筋就是水泥，水泥的质量是非常的不稳定，水泥就是各种材料放在一起磨碎，经过混合烧等各道程序加工而成，而且要密切的检测水泥的标号。三峡工程浇筑要用几千万吨的水泥，怎么可能质量完全一致？因为水泥的生产不是靠工艺心工匠精神就能生产很好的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水泥标号不一样，即使一样的标号，实际的参数也不一样，凝固程度包括结构强度耐腐蚀性都是完全不一致的。这么多的变数加在一起铸成这么大的一个大坝，大家可想而知，钢材型号不一样，承重强度不一样，水泥不一样，什么都不一样，放到一块它能搞成铁板一块吗？那是不可能的。所以三峡将来肯定会有问题，说这个时候是2001年、02年的时候了，所以就没有在更多的关注过三峡问题。今天要讲三峡的事儿了，突然感觉挺难受，为什么呢？其实这个名字李元就是因为三峡这个哥们儿改的，叫这个名字从天上到地下。为什么到北京？就是因为97年我母亲因为白血病去世了，在给母亲治病期间动了很多心思。当时我母亲的白血病不能治，因为她年龄和疾病类型的问题。当时协和医院的专家就告诉我说，你母亲病的这个类型治不了，不是钱的问题，是技术问题。当时我们家的条件还算可以，不存在费用的问题。为了给我母亲看病，就了解到了当时的整个白血病治疗的情况，发现绝大多数人是没有钱治病。当时为了给我母亲治病，整天就想这件事，自然就想到大家同样的情况都是生命，我们这个家族这个教门里从小救人的这个理念是贯穿到骨髓里的。
当时我就想这个问题，设计了很多个方案。后来我母亲去世之后，有两三年的时间，从悲痛中走不出来，心情低落，白天黑夜都在想，在给我母亲治疗的过程中，有没有什么疏漏？当时那个治疗方案调整一下，会不会我母亲会活下来？整天想这个，结果就精神崩溃了。不是说神经病，而是眩晕症，高度的这种焦虑，觉也不能睡，两三年的时间什么也不能干，更多的时间在想这个问题，等到突然有一天病就好了。那个时候我是出身于中石化集团的，中国大部分加油站都属于中石化的，我想做一点实验，利用中石化这个条件做点项目，来实践一下我所想出的这几种方案，看看怎么能筹到钱，让得了白血病这样疾病的人不会出现没有钱治等死这个状态。当时的国企的负责人没有很干净的人，我就跟伙计带着我们的职工搞了一次小革命。我利用一条中共的国企条例，就是国企的最高权力机关职工代表大会可以罢免选举企业的领导人，我就利用这条发起了职工搞了一次小革命，上访行动搞事儿，把前任的总理给罢免了。罢免之后重新进行选举，当然它成为整个中石化集团一个非常大的争议性事件，因为所谓的国企都是党控制的，人事干部也是党决定的，虽然法律上写着是由职工代表大会选举，但实际上压根儿就没这个权利。但是我们钻了这个空子，搞了一次民主实验，结果我们革命成功了，搞的这个党组织上级领导也是无可奈何，最后我们就自己选举，选举结果我得票数最多，但是我不想干，就交给一个朋友，我的同事干，我辅佐他。他问我为什么不干，我说志不在此，我将来要去北京。为什么要去北京呢？因为在我母亲活着的时候，小的时候有一次，我突然看到一幅情景，在北京冬天下雪的夜里，路两边灯光昏黄，我走在下雪的路上，踩着积雪，咯吱咯吱的响。那时候我就问母亲，我看到那一幅景象是什么意思呢？我母亲当时就说，你将来要去北京，那是十几岁的时候的事儿吧。到我三十岁的时候，我母亲去世了，所以我就说我辅佐你把这个公司运转起来，然后我要去北京。怎么运转呢？我当时设计了一种连锁经营，现在也很常见，但是那个时候并不常见，包括几种营销上的措施，就是利用石油公司的网点或者它国企的这个牌子，然后把其他领域的日用品销售出去，叫做异业联盟、异业结盟，然后从结盟过程中提出一部分钱来给这些客户，就像保险一样，让客户不管在石油公司加油还是买东西，都有一点钱积攒到他个人账户里去，将来就可以享受这种服务。比方说大病之后有这个基金来救助他。这个设计其实是很超前、很完善的。当时我是满心的把这个事儿做成。但是问题是我搞的那次小革命引起中共高度的戒心，他们已经成了惊弓之鸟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像我们这样上台挑战领导搞选举，中国什么时候有选举？中国说绝对不能让我们有好下场。其实后来就出事了，我那个伙计遇到一次蹊跷的事故，就撞成了植物人，可能到今天还没有恢复神智，我一直对此念念不忘。后来中共就安排了各种各样对我们的打击措施，这件事根本就没法干下去了，甚至有生命安全。我伙计出事之后，我就知道有危险了，危险非常严重。他一方面在人身安全上搞你，一方面在名义上抹黑你，一方面司法上进行打击。我就在那个情况下去了北京。当时那几年，从2001年到2004、2005年那段时间，可以说是我一生中最煎熬的时候。我在北京到处奔波，用尽一切办法，想以救助白血病为一个契机，建立一套体制和一套机制，能完善的解决白血病问题之后，向其他的疾病、其他的病种进行扩展，然后解决所有疾病的救助问题。大家要知道，国家不干的事，你老百姓想干。我当时天真的以为，政府不想干，政府他们腐败，他们不作为，咱们老百姓自己干。我当时在北京也是用了很多的方法，当时在北京生活也不是那么容易，尽管我有一些社会关系，但是那段时日子过得非常的艰难。我们救助这些从全国各地到北京来救治的这些白血病的孩子，我们筹钱找医生联系帮助这些孩子，真是无比的艰难，效果非常的差，因为没有人配合你，没有人关注这件事情，政府机构都不愿意动。所以说在那个时候，我感觉我用了一生最大的精力，
白天黑夜老睡不着觉，从来没有进入过深度睡眠。那个时候是我失眠最厉害的时候，就是老想着怎么来解决问题。因为每一个生命都是鲜活的生命，那个时候我们接触很多的孩子，他们父母能带他们来北京治疗已经算是非常幸运了。因为绝大多数孩子他们根本没有机会到北京来，基本上就去世了，父母就放弃了。但即使在这个过程中，那些孩子等不到你救他，等不到你这个方法奏效，等不到你筹到钱，那些孩子就一个个离开了。那段时间，那几年，回想一下，我就是生活在那种悲伤、绝望、痛苦之中，整个人生活在眼泪中，看着那些孩子的离开，看着那些孩子的父母，他们那种绝望的悲伤，任何一个人铁石心肠也受不了的。所以在那个时候，我三峡的那个哥们儿给我推荐了一首曲子，叫《三峡情》。那个时候我电脑几乎放的都是这个曲子，天天真是以泪洗面。我作为一个男的，也把这个真实的情况告诉大家，包括今天我再次找到《三峡情》那个曲子听了一下，还是止不住的泪流满面。因为你会想起那些孩子们，你答应救他们，那些孩子们对你，他们的家人对你满怀希望的那些目光，到后来我们还是没有救得了他们。我过了几年这种可以说在痛苦中煎熬的日子。所以有人说，一条人命为什么叫胜造七级浮屠呢？因为太难太难。这个世界最大的责任，最沉重的责任，就是你向别人承诺生命。但是你看到这些求救的孩子们，尽管你可能没有那个能力，但是你还是不忍拒绝。今天回想起那些孩子，他们那些细节，他们的表情，他们的声音在耳边还能听见，还在响。所以因为三峡，因为我母亲这个病，因为我做的这些事儿，一直到今天，这所有的机缘从哪一年开始，就是1997年三峡截流的那一年。2001年啊，袁湘居士离开家乡去北京时候，写下了这个《鹧鸪天》。这个上阙，一直到2019年7月的时候，他才把下阙贴出来。我们说这首词的创作背景是什么？就是启示和预言。它就是一幅无比真实的场景，与三峡有关，仁子的母亲、三峡、1997、仁子的经历等等，所有一切都如《武功经》中预言的在发生。好，云飞继续问啊，那师父，仁子的父母以及身世我已经清楚了，那再解释一下《武功经》中对仁子名字的预言好吗？我发现里面有好多，不过都像谜语一样，看不太懂。对，是的，我们先来看一段啊，预言是基督的名字李勇，当然也预言一些包括生日等其他信息，我来一句一句的解释。土木连丁口，土呢拆开是十一，木拆开是十八，11月18日是黄道的第322天，322是骷髅会的标志，11月18日是圣经360天的318天，黄道的第318天是11月14。丁呢代表子，口呢代表女，木加子就等于李。三丁即二丁，勇中间啊是个用字，用字中间可拆成三丁或二丁。其更连一字，玄真更像脑中生，勇上面的这个部首啊代表脑子。手提千斤重，八宝是金莲，手能提千斤重代表有力量。另外千金八宝都在有字之中。到来木生家，骸骨自纵横，木生呢就是木子的意思，勇字啊整个字形就像一整幅骷髅，自由的自和由也都在勇之中。那武功经版本很多啊，下面我们再看一下另外的一个版本的预言，与上面的版本略有不同，但意思是相近的。下面这段基督的两个名字李元和李勇都在里面，还隐藏了降临的地点、巨鹿以及生日。要知圣人明出处，海上寻西路，得见先天祖。大水啊为海，海字呢是三家美，三呢是通参猿人，美呢是通母，母的骨字啊带草字头，原田草长，草木之人。老子道德经开篇就讲到有名万物之母，老子呢姓李，被称为先天之祖，
牛栏门前问真祖，还是指老子。老子骑青牛，天地之术，起于牵牛。守真至满，坐高堂，名在月中藏。真呢，是指贞洁、真元、元气、元初之气。守真指的守真常之道。至呢，是指志气。满指充满。坐高堂指的就是身体，合起来就是气充满身体，勇也。人的元气哪里来的？是上帝吹给人的灵气。人的身体是上帝灵气的容器，有了上帝的灵气才是人。另外啊，我们说日、月、中、身都可以在勇字中找到。水浅离一，鲤鱼天边走。水浅的是指大陆，则也是这个大陆那个陆泽。鲤鱼是指李唐皇室的符号，别的王朝兵符都用的是虎符，唯有唐朝用的是鱼符。鲤鱼就是人子的象征，代表理性。河岸空栽柳，河岸指的就是漳河，因为只有一种柳树是以河命名的，即漳河柳。树身30年而中空，柳呢拆开是木卯，卯呢有门的意思，即木子，也就是礼之门。在其他语言中也经常提到啊，木卯圣人。木卯为柳28宿，有柳木章，空栽柳还隐藏着另一个指向，万法皆空。空字拆开是穴和宫，穴字呢形同六，大写为禄。宫呢是巨的本字，合为巨禄，也是巨梅花鹿的鹿，即水浅之大陆泽。漳河啊，作为地理分界线，在巨鹿的中间，就是燕南赵北道的这条线。老漳河从巨鹿中间穿过，古称降水，为汇入大陆泽的古黄河故道。大禹治水从甘肃积石山顺河而下，至于降水就是巨鹿泽。大观园有一个原型，就是宋大观2年，黄河在漳河泛滥，瞬间淹没了巨鹿城，形成被称为东方庞贝的地下巨鹿古城。漳河柳还在温庭筠的《过邯郸郭公祠》中出现。漳啊，三点水的这个漳是漳字拆开了16日10组成的一个日期，就是10月16。十月呢是孟冬，冬天的第一个月。这里的郭公指郭璞，留有名句：万物暂见，人生如寄，不死之术，受毕天地。巨鹿是人子降临之地，10月16是人子的阴历生日。水和河代表着水源，源柳为木，木子为李，人子的名字就是李源。中为一枝无遮障，花发不尽霜。这两句的意思是柳树叶都没有了，剩下木杆了。花后雪前指大约10月。走月当头上还小，看看月皎皎。走月小加起来就是古写的这个照啊，即为简写的照。民间密教，尤其是八卦教和九宫道，把传教叫做走霄办事，一般仅仅解释为照，其实真实的含义却更为复杂，也更为精确。走月当头，有月亮运行朔望之期的意思。朔呢是初一，望是15，代表着115，也就是走卒穿越，即逾越节。115、114，经度线穿越，燕赵大道巨鹿。九宫道创始人李向善，弥勒九传和弘扬教创始人韩太湖、飘高祖都出生于这条线上。皎字啊，拆开是白和皎。白呢，代表夜空中最亮的，形容白色鸡蛋的天狼星，代表人子。皎呢，代表两腿交叉站立的样子，指猎户座。张弓无弦空自放，有鼓无斗量。张弓两个字都在俑中，空指巨鹿，鼓呢是放在粮仓里的，鹿呢也代表方形的粮仓。
直言一目连丁口，指在牛头首。牛呢代表子丑，木加子等于就是李字。更有三人共两丁，直上坐朝廷。三呢代表参巨人，丁呢代表男子。李姓家有五丁，这是其中一个排他性的细节。那朝廷有初一和十五两次朝会，代表一一五。一一五呢也是月亮朝西的时间，幺幺五度是巨鹿的经度。只是其中有一字悬针直上月中心，月加中就等于用字，此字也是指永字。凡人难入清，他是帝王名，世人不要相欺度，好觅安身处。若问此人是何姓，目下添几口。身字呢也是在永之中。好，我们再来说说第三个版本啊，用的是组字法，各种偏旁组成李元的元字，同时李永也在其中啊。看一下原文，老子被称为先天祖，姓李，初月但见次上的初月指的月字第一笔一撇，状如新月，次上呢就是月字的第二笔的一横，但见呢就是白天亮了，和为场，通安字，小月里交白公章中的小加白加场就是等于元字。另外初月代表数，就是初一。小月里交白公章是指新月如弓，但也指永字，可以拆出日、月、明、中、白、王、李、公、长、申等字，和《武功经》里讲的另外几句相合。悬针直向脑中生，此是帝王名，世人不可相欺度，好觅安身处。手针置满坐高堂，名在月中藏。针呢是指真气，原始之气，即永字本意气也，和志气相配。针呢也有真相影像意思，呼应永字本字的这个永的含义。永字拆出月中就是望十五。还有第四个版本啊，说的就是李元。一连一木连丁口，丁呢代表男丁子也，木子呢是李，草盖水中央，水中间是水源，代表源就是李元。最后再说一下武功经中开经记中的直接啊，就提到了元香和李元。之前我们也说过，李元也自称为元香居士。原来佛子还本香，取头尾为元香，对应元香居士。来呢繁体字啊，来拆开就是三个八一个十，代表三一八。十八为木指李，原来呢是元李，反过来就是李元。武功经中预言基督名字有很多处，不管是李元还是李元还是李永还是元香，都是指向的同一个人。